管子太粗了，快给我比我胳膊都粗。这弯头老保障。洗浴中心自来水管道泄漏，大量丢水，水费可想而知。如果泄漏的要是热水的话，是不是更是雪上加霜？老铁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李万能。今天咱们来到了图门市，来给一个洗浴中心查一个漏水问题。客户联系到咱们说，他们的洗浴中心丢水比较严重，而且丢的都是热水，这样造成了店面的经济损失非常严重。因为面积比较大，管路比较复杂，也比较多，也不知道是哪里漏，所以说自己没办法乱刨，让咱们过来给精准定位，然后再进行修复。大概的了解了一下现场情况之后，咱们就进行了一期检测，最终经过咱们仔细检查之后，一共发现3处漏水点，但其中有一处漏水点客户说什么也不让修。接下来您听我仔细给你讲事情的整个经过。第一个漏水点啊，热水管，这大浴室，咱们得精准定位了啊。延吉李万能专业漏水检测啊，一会儿咱们凿开验证一下啊。然后接着下一个漏水点啊，这个这么大浴室好几个漏水点。这个漏水点是个大管，75的管啊。这个漏水点就在这样的这个弯头，然后一会儿这个也砸开验证一下啊。这不对劲儿啊！竟然还有一个漏水点。除了这4个阀门，还哪块有阀门啊？没有。没有阀门，这就是个石墙吗？还是空的里头？这是个柱子，确定是个柱子吗？对呀、这没有往楼上穿那个主管道啥自来水管道什么的，应该没有吧？多少年？这装修多少年了？柱子，不像是柱子，不像柱子吗？敲的挺实诚，但问题是，如果说这4个阀门全关了，咱们这个所有的2个屋的水就全停了。对。这叫什么？有点像那个弄料。这2个字比如是电锅，这说他们。咱们这不还有消防吗？没有，消防应该在消防那边有一个消防，那边这是没有消防。我现在4个阀门全关了，怎么还漏呢？咋的？那不对，4个阀门那个都关了以后，阀门切换应该好使。那就是2漏水点，那这个指证是肯定是漏，这里头。那是不是那个？这里往楼上去的这个是要是下水还是上水？不，肯定是上水，直的上水。下水。这个。你这里头直的。这绝对不是个柱子，这是砖墙，这是后砌的，这里边绝对包着管。现在漏水点已经定出2个，这是第3个，第3个可能跟咱们没关系。这个哈，对，没关系，不修也行，但是这肯定是个问题，这里绝对漏。现在2个漏水点已经定位了啊，这里边一个啊，往那个浴室去的有个漏水点，你们不知道。都是一溜溜查出来的，然后这块有个漏水点，这个漏的大，那个漏的小，这个漏的大，对，对。咱们找的这3处漏水点，其中有一处漏水点不是业主家的水管漏水，而是往楼上供应的自来水主管道可能漏水了。虽然说这个漏水点在他家浴室里面，
但是这个跟他完全没有任何关系，所以业主没让修。他也有他的担心，他的担心也是有道理的，因为这个主管道的阀门不知道在什么位置，也不知道好不好使，能不能关上，一旦打开了关不上，修不了，后面就会更麻烦。即便是修上了，也不知道给自己家得刨多大，刨成啥样。而且如果要修不上的话，楼上的居民可能会认为是咱们给弄坏的，反倒惹来一身麻烦，干脆不如不动了。漏了，漏了。我们看出来，下部弯头，下部一口。上部弯头，上部弯头下口是吧？这块。这没有压力状态，有压力状态的松开。对呀。那这是这俩啊？这是俩，这个厚不啊？这个啊，这个更厚。不是这个什么？这肯定不是挡的了。对，我怕这个如果是那个上水是顶上上水漏的话啊，你抠完了我地我就找到这种地，换都没法整了。对。完了以后呢，到时候老百姓来找的时候，我也是整坏的。对，是吧？我也不知道那现在哪地。我就说这个能来这边吗？再来，拿几个这边。巴掌大小，这么大浴室，这家全是管，满屋都是管。而且咱们一堆给找出来仨，有一个不是他家的管，咱们就不给修了。然后业主也说这个管咱们不能给动。然后咱们现在把这个漏点，还有刚才那漏点，这俩漏点全都给修上，100%精准定位，延吉底万能，干就完了。第一个漏水点打开了之后，发现是4分弯头下边一段小管，因为长时间太热，把这个管烫裂了。然后再往下是一个63变4分的一个3通，3通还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如果说要破坏3通的话，维修起来难度就非常大了，而且破坏的面积也会非常大。这样咱们最终想尽了一切办法，经过咱们不懈的努力，在没破坏3通的情况下，把第一个漏水点成功的修复上了。修完第一个漏水点之后，咱们就把第二个漏水点也砸开了。这口，看这大管子，弯头漏水了啊！精准定位啊，2巴掌大小，管子太粗了，快干我比我胳膊都粗。这弯头老包拯，来一趟通滨江不能丢人，必须得整板板正正利利索索的，开干。那有没有水呀？啊？不是，那水是怎么来的？从上边来，从下边来的？应该是从上面来的吧？我还真不知道。上面来的，从上面来的。别吓唬我，不是吓唬你。第二个漏水点比第一个漏水点维修起来难度是大了很多啊，因为第二个漏水点是75的 PPR 管，热熔起来非常的麻烦，非常的费劲的。但不管有多难多费劲，咱们来一趟图门，怎么也要把客户的问题给完美解决呀。经过不懈努力，咱们把这2个漏水点成功的都给修复上了。此次维修以完美告终。有喜欢咱们视频的老铁，别忘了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，关注李师傅，家庭维修不迷路。走。